台湾电子病历虽然是已经普及化了，但各医院的资讯格式不一，导致病历难以交换。就算是有健保云端系统，也只能够看到部分的检查影像。而星光医院还有北市联谊的阳明院区就合作，首创整合最新的电子病历平台，让脑中风急性后期照护个案下转到区域的医院复健治疗的时候，也可以无缝接轨。72岁的郑黄女士正努力地做复健。她今年5月中旬因为急性脑中风被送到星光医院急诊，所幸经过10天治疗后病况稳定，再下转到台北市联谊阳明院区进行急性后期整合照护计划，简称 PAC。当时两家医院透过全台首创的最新电子病历交换平台，让接手的医疗团队事先了解病人状况，提供病人最适合的复健治疗。她连轮椅都快没办法坐，然后后来就是慢慢的积极的参加复健，然后锻炼他的腰力。台北市联谊表示，台湾电子病历虽然已经普及化，但是各医院的资讯格式不一，导致病历难以交换。即使有健保云端系统，也只能看到部分检查影像，而且并非及时。现在有了这套最新的电子病历交换平台，民众跨院治疗可以无缝接轨，不必再申请纸本病历和影像光碟。他就可以直接在一个平台上面直接接说，哦，我找到一个病人了，我一按就可以把病人资料通通打开来看，好，所以非常快速的，不需要任何的一个纸本。台北市联谊强调，阳明院区设有专业复健治疗团队与设备，透过训练可以让受伤的神经重建回路。目前从医学中心下转到阳明院区，累计有900多例 PAC 个案，不仅帮助许多病患重返职场与社区生活，也可以疏解医学中心一床难求的塞车问题。记者赖雪明、蒋龙翔台北报道。